1930年的一个秋天，一个小婴儿在北京协和咕咕坠地，因为族里的背叛，父亲给他起名为龙平。一是家里第二个儿子，小名二毛。没有人会想到，这个不起眼的小婴儿在未来会活无数口人。他不仅给中国，也给世界带来了福音。周岁起，他便开始跟着父母奔波周转于北平、江西等地。新中国成立那年，19岁的袁隆平先是在重庆一所学院读农学，接着又到西南农学院学农作物专业，后因院校调整，他重回重庆念书。袁隆平在年轻时期，他的梦想和农业并没有实质性的关系，他走上这条道路完全是因为阴差阳错。据了解，当时由于朝鲜战争爆发，很多爱国青年纷纷选择报名参军，保家卫国，而年轻的袁隆平也准备参军，并想要成为飞行员。当时空军从西南农学院的800多名学员中选拔飞行员，其中仅有8名合格，而袁隆平刚好被选上了。若是按照正常的历史进程，袁隆平可能会成为一名优秀的飞行员，从而走上战场。不过历史却和他开了一个很大的玩笑。当时由于战事缓和，再加上国家考虑到在校大学生参加国家经济建设更重要，因此这一批通过的大学生全部退回，袁隆平最终回到了大学继续学习深造。除了差点成为战斗机飞行员之外，袁隆平的彪悍人生里还有一段比较特殊的经历，那就是他还差点成了游泳运动员。袁隆平从小就擅长游泳，17岁时就是武汉市100米自由泳和400米自由泳的冠军。1952年的时候，袁隆平参加了西南地区运动会。袁隆平参加的这个比赛，前3名会进入国家队，成为专业运动员。而袁隆平当时取得的第4名的好成绩，也就是说，袁隆平只差一点就成了专业游泳运动员了。1960年，照常待在学校试验田的袁隆平，无意间发现了一株特别的水稻，他马上抓住了某种灵感，小心翼翼地利用该水稻进行试种实验，发现他和他的后代的确与众不同。1961年，他把那株变异的水稻的种子播到试验田里，结果证实了这株奇怪的水稻就是天然杂交稻，而所学知识让他明白，这将是解决目前粮食问题的唯一解决办法。但他当时只是一个普通的教师，却立志要通过自己的努力使中国摆脱目前的现状，要用农业科学技术与饥饿做斗争。新事物的出现总会被质疑，尤其在当时的背景下，杂交水稻属于世界性的难题，想要培养出杂交水稻，不仅要突破传统理念的束缚，还要改变世人的看法，可谓难上加难。但袁隆平丝毫没有受到影响，一心扑在杂交水稻的研究上。在1968年到1970年，袁隆平和他的学生走遍了海南、广东、云南等地，可是却没有找到合适的雄性不育株，而这也让袁隆平遭受了很多非议。当时有不少人认为他在浪费国家的经费，他的研究没有价值，甚至还有人骂他是科学骗子。面对外界的非议，袁隆平没有放弃研究。在此期间，他也经历了各种磨难，在云南遭遇了7.2级地震，在路途中没有合适的育种设备，他只能将种子绑在身上，用体温给水稻催芽。长年累月的人工催芽工作让袁隆平的腰椎出现了问题，但他还是乐此不疲。接下来的时间里，袁隆平用时间检验出真理，在经过6年的观察研究之后，他提出了远源、野生稻和栽培稻杂交的新思路。事实证明袁隆平的这一思路是正确的。不久后，三系法理论逐渐成型，直至1972年，我国水稻29南1号水稻诞生。第二年，第一批杂交水稻南优2号面世，袁隆平用这个名字一下子火遍了大江南北，全世界都知道了中国有一位叫做袁隆平的乡村教师研制出了高产的杂交水稻。从此，杂交水稻之父的名号不胫而走。当然，跟名字一起火爆的还有他接下来一次次对水稻的钻研和创新，东方魔稻、超级稻等名字也走向了世界。为什么袁隆平能够成为中国的杂交水稻之父呢？有人可能会说是机遇，因为命运让他遇到了那株神奇的水稻。但是真的是这样吗？试想，你遇到了那株水稻，你能够抓住这个机遇吗？恐怕不能。
因为在你看来它和普通水稻没什么不同，而且即使你认出来了，你能够研究出来吗？可是面对这么和蔼可亲的袁隆平，还是有那么一些人对他恶语相向。在一个跑车展览上，袁隆平只是伸手摸了一下这个跑车，就有很多人说袁隆平的跑车藏不住了，以及最近的袁隆平工作的地方被别人指出袁隆平的豪宅藏不住了。但是后来经证明，这只是袁隆平工作的会议室和办公室而已。这就算真的都是袁隆平的又怎么了呢？他为中国做出了这么大的贡献，有一个豪宅，有一辆跑车，怎么了？他的一生都奉献给了杂交水稻，都奉献给了这片土地。清贫的袁老在这次肺炎疫情中先捐大米后捐钱，这名老人值得我们所有人的尊敬和爱戴。